和闺蜜被扔进一本救赎文，她负责救赎双脚瘫痪被家族抛弃的小可怜季怀安，我被安排拯救被欺凌到自闭的天才少年裴炎，掏心掏肺12年。季怀安这个被贬到尘埃里的卑微少年，在闺蜜的帮助下重新站了起来，成了耀眼夺目的顶流影帝。而裴炎也在我的努力下，从阴郁自闭的天才少年成了人人敬重的脑科圣手。眼看救赎就要成功，他们的白月光回来了。前一秒，我和闺蜜还决定为了他们留在这个世界，可下一秒攻略进度一瞬清零，12年的付出成了笑话。闺蜜不甘心，跑去找季怀安，竟见着昨天还和他耳鬓厮磨说永远爱他的男人，正抱着白月光蒋月月喜极而泣。月月，你终于回来了，你知道这些年我是怎么过的吗？那一晚，在蒋月月的接风宴上，从不屑抛头露面的影帝为白月光讲了一个又一个相声，直到喉咙沙哑，而我老公也为他豪掷千金放了999场烟花秀，为这个重新回归的过期小明星撑足了场子。看着那满城烟花，我恍然一瞬，当年为了给被全校欺凌到自闭的裴炎治病，我想尽办法赚钱，一天24小时跑外卖，在工地卖盒饭，通下水道，什么脏活累活我都干过。等我好不容易凑够治疗费，身体也垮了，裴炎痊愈那天抱着我哭到声嘶力竭，夏夏，等我有钱了，让你天天过好日子。可现在他真的有钱了，一掷千金博美人一笑的却换了人。闺蜜看着热搜视频里含情脉脉望着白月光的季怀安苦笑道，系统，我放弃这个任务，太累了，我不想玩了。是啊，她真的太累了。闺蜜穿来的身份是季怀安的联姻对象，为了拯救被家族抛弃的废人，她不但赔上了自己的家族，还搭上了12年的光阴和梦想，怎么可能不累呢？系统沉默一瞬，又问我，那你呢，宿主？我看向另一个视频里，蒋月月不知道说了什么，我内向冷傲的未婚夫就巴巴将脖子上的护身符讨好般送给她，那是当年裴炎快病嘎，不信神佛的我，10万步的台阶，我一步一磕头，磕到寺里给他求来的。男人醒后知道这个护身符的来历，赤红着眼发誓，就算他嘎也不会把这符取下来。可现在他食言了，心里仿佛有什么碎了般，没意思，我也不玩了。我拉住闺蜜的手，摇摇，我们一起回家吧。闺蜜点点头，好，我们一起走。于是我和闺蜜放弃了拯救任务，跟系统申请回家。可系统说，由于我们是主动放弃任务，他也没法确定我们能否顺利回去，必须向上级申请一下。说完这话，系统就下线了。之后不管我们用何种方式联系，系统都没再上线过。既然系统靠不住，我和闺蜜只能做好3个月后被抹杀的准备。我们打定主意，在接下来的这段日子里，该吃就吃，该玩就玩，好好享受当下。就算到时候真的丢了性命，也没什么可遗憾的。可谁都没料到，意外还是找上了门。那天早上刚起床，闺蜜突然开始流鼻血，怎么按压都止不住，而我的头也晕得厉害，根本没法缓解。我和闺蜜急忙跑到医院做检查，结果显示我俩都患上了脑癌。医生坦言，我们最多还能活3个月。我和闺蜜对视一眼，无奈牵了牵嘴角。没想到就算联系不上系统，他的惩罚还是准时来了，只是他安排的这种死法实在太折磨人了。我还算是幸运的，除了头晕就没其他明显症状，但闺蜜就惨多了，她每天都在被头痛和呕吐折磨。医生说她脑袋里的恶性肿瘤刚好长在动脉上，随着时间肿瘤会越变越大，她的痛苦也会不断加剧。果然如医生所说，还没到3天，闺蜜头痛的时间就变得更长了。看着她整天抱着头，疼得说不出话的模样，我心如刀割。我找到主治医生，苦苦哀求他想想办法。他翻着闺蜜的病历叹了口气，其实只要把这个压迫血管的肿瘤切掉，情况就能好转，他也不用再受这份罪。可他这位置离血管太近，我没十足的把握，实在不敢随便开刀。要是裴炎主任在就好了，他可是脑科领域的顶尖人才，只要有他在，肯定能帮到你们。是啊，要是裴炎在这儿，凭他的能力绝对能成功切掉肿瘤，帮闺蜜减轻痛苦。可他现在根本不在医院，自从蒋月月回来后，他就请了长假，一门心思陪着白月光。上次因为蒋月月的事我们大吵了一架，当时我还说过要和他老死不相往来，可现在为了闺蜜，这些过节我也顾不上了。隔了半个月，我还是拨通了他的电话。裴炎，瑶瑶她生病了，请问是夏夏姐姐吗？严哥哥正在洗澡，你有什么事的话跟我说就行。闻言我立马反应过来，电话那头的是蒋月月，裴炎心心念念的白月光，他们之间的关系竟然已经亲近到这种地步了吗？我再也绷不住情绪，眼泪一下子就掉了下来，让裴炎接电话，我现在就要跟他说。可是严哥哥真的在洗澡呀，夏夏姐姐，看来严哥哥说的一点儿也不假，你有时候确实有点不讲理呢。我刚想骂人，电话那头就传来一道娇笑，别，严哥哥，人家还没洗漱呢。闻言我五雷轰顶，心脏仿佛疼得喘不过气，我脱口而出不要 face， 结果电话那头突然换了人，印象里那个对我永远轻声细语的人，此刻却用冷冰冰的语气说，林夏，有事儿冲我来，你凭什么骂月月？呵，不是说要和我老死不相往来吗？怎么现在就撑不住了？你果然像月月说的那样上贱，我的
脑子嗡的一声，原本从不疼的头突然像要炸开似的。我第一次真切感受到闺蜜每天都在承受的痛苦，原来脑癌发作起来真的这么痛，痛到让人扛不住。在这痛得快要活不下去的时刻，我还在回想以前我对裴妍那么好，几十年来一直想方设法救她，为了给她凑钱治病，一天打8份工，为了保护被欺凌的她。明明我胆子一直很小，却还是一次次咬牙挡在她前面。我为她付出了那么多，怎么到最后就因为她白月光的一句话，我就成了她口中上贱的人呢？我实在想不明白，太痛了，我忍不住吐了一口血，整个人再也忍不住晕了过去。等我再次醒来，才发现电话早已被挂断，再打过去就发现裴妍已经将我拉黑，用闺蜜的手机打过去，一听到我的声音，她立马也拉黑了，根本不给我说话的机会。联系不上裴妍，我只能直接去她家找她。可刚推开家门，就见穿着睡裙的蒋月月从楼上下来，看到我突然出现，她惊呼一声，装作害怕的样子，扑进了跟着下楼的裴妍怀里。妍哥哥，我好怕。男人把蒋月月紧紧护在怀里，嘲讽看着我，你之前不是挺硬气的吗？现在怎么又跑回来了？我看着被他护得严严实实的蒋月月，不知怎么的鼻子突然一酸。裴妍，我生病了，瑶瑶也生病了。裴妍看着我苍白的脸愣了一下，什么病？我强忍着脑子里袭来的剧痛，脑癌晚期。闻言，男人震惊地看着我，刚想往前迈一步，却听蒋月月嗤笑一声，夏夏姐姐前几天还好好的，怎么突然就得了脑癌啊？真是太可怜了。被白月光这么一提醒，裴妍脸上刚浮现的愧疚瞬间消失得干干净净。她看着我，语气里满是讽刺：林夏，你可真会演，要不是前几天看到你的体检报告，我差点就信了你的鬼话。你现在为了让我愧疚，真是啥招都用上了。像你这种坏女人，早点嘎了才好。我的心像被狠狠扎了一下，即使早就对裴妍死心，可听见这话心里依旧会难受。不过我想这应该是最后一次了。我苦笑着说，你不相信我没关系，但瑶瑶不一样，你不能不管她，她也得了脑癌，肿瘤长的位置特别危险，刚好在大动脉旁边，现在只有你能救她。裴妍迟疑地看着我，刚想开口，蒋月月却笑出了眼泪。夏夏姐姐，这可真是太巧了，你和瑶瑶姐姐不光关系好，连得的病都一样，你们可真是货真价实的好姐妹啊！这是暗戳戳说她撒谎。果然，男人瞬间火冒三丈，够了林夏，你们这对闺蜜真是无耻到了极点，为了把我从月月身边抢过去，连这种借口都想得出来。我告诉你，就算你们真得了，不管是你还是刘瑶，我都不会管的。想让我离开月月，你们简直是做梦。霎时我眼前一阵发黑，后背也开始冒冷汗，身体的不适感越来越强烈，我甚至生出破罐子破摔的念头，想着就这样嘎了算了。可我自己嘎了没关系，瑶瑶怎么办？她太可怜了。我强撑着身体的不适，往前挪了一步，本想拉住裴妍的胳膊，像以前那样摇摇她的手跟她求情。可就在我伸手的瞬间，裴妍怀里的蒋月月突然发了疯似的大喊：啊，别掐我，夏夏姐，我知道错了。砰！下一秒，裴妍就狠狠将我推开，小可爱，松开你的脏手。我摔在地上，脑袋嗡嗡作响，剧烈的眩晕感裹住了我。恍惚间，我看到裴妍紧张地抱着尖叫不停的蒋月月走了，走之前还听到她大喊着让我滚。沉重的关门声响起，我再也撑不住，眼前一黑晕了过去，不知道昏睡了多久。等我醒过来时，外面的天已经全黑了，鼻子上还流着干涸的血迹。我苦笑着摇了摇头，裴妍这一推几乎要了我半条命。我打开灯，目光落在墙上挂着的我和裴妍的合照，照片里她深情地看着我，仿佛我是她唯一的光和救赎。我突然想起，那时候其实是裴妍人生中最落魄的阶段。在这本书的设定里，她就是个彻头彻尾的苦命人。小时候她被母亲抛弃，父亲是个一喝酒就发狂的人，只要不顺心就将怒气倾泻在她身上。好不容易熬到长大，又遭遇了欺凌。上大学时，她参与的项目被同组同学诬陷抄袭，那一次她差点就扛不过去了。是我在她准备想不开的时候，拼命冲到她面前，把站在天台上的她拉了下来。我告诉她，人家不相信她没关系，我永远信她。那时候的她也把所有的信任都给了我。可从什么时候开始，这些东西全都没了呢？现在我被病痛折腾得不成样子，瘦的只剩一把骨头，站在她面前，告诉她我快要嘎了，她却连一丝一毫都不相信，一切都变了啊！等我好不容易回到医院，惊喜地发现闺蜜竟然是清醒的。随着她病情严重，清醒的时间越来越少了。看到我平安回来，她脸上的担忧终于消散了些。夏夏，你回来了，没事就好。我愧疚地看着闺蜜，傻瓜，我没事，真正有事的人是她。我再也绷不住，扑进闺蜜怀里，嚎啕大哭了起来。瑶瑶，对不起，我没把裴妍找来帮你，她根本不相信我啊。闺蜜轻轻拍着我的背，咬牙道：这个渣渣，没事，她不来就不来，大不了我们找别人。刚才张医生说，国外有位脑科权威专家，比裴妍还厉害，只要我们能凑够500万，就能请他过来。我眼睛一亮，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这钱对我和闺蜜来说，其实不算什么难事。不管是她老公季怀安，还是裴妍，都算是事业有成的人。我们为他们忙活了这么多年，也该收回点利息了。我立马联系张医生，告诉他我们能凑够钱，让他帮忙联系那位国外专家。可到了刷卡的时候，我才发现裴妍竟然把我的银行卡冻结了。闺蜜嗤笑一声，大方说。
说刷我的，可很快她就笑不出来了，因为她的卡也被冻结了。闺蜜盯着提示愣了好半天，我走过去心疼握住她的手，没事的，我现在就去找裴妍要，她凭什么冻结我的卡？闺蜜紧紧抓住我的手，语气坚定，你说的对，他们凭什么？我现在就给季怀安那个渣打电话。闺蜜的脸色又白了几分，我知道她头痛又犯了，她一边按着额头，一边颤抖着手给季怀安打去电话，可电话是季怀安经纪人接的。瑶瑶姐，请问有什么事吗？季哥现在正忙呢，都已经晚上12点了，能有什么事比接瑶瑶的电话还重要呢？不过是不想接罢了。闺蜜冷笑一声，你跟季怀安说，让他给我打500万过来，不然我就把他和蒋月月的事全曝光出去，让大家都看看他们追捧的女神其实是个33。电话那头很快就换了人，下一秒季怀安的声音传了过来，那个曾经陷在困境里死死抓着闺蜜不肯放的男人，现在语气却冷得像冰。刘瑶，你怎么能这么卑鄙？月月那么善良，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放过她？你果然就像月月说的那样，打骨子里就是坏的。闺蜜死死捂住胸口，深吸一口气，我就是坏，所以为了你那善良的蒋月月，记住3天之内必须到位，不然我会让你们身败名裂。季怀安最终还是妥协了，可闺蜜却算不上赢家，她头痛的时间变得更长了，现在连止痛药都不管用了。好在张医生很快给我们带来了好消息，国外的专家同意了，只要3天内费用到位，他马上就坐飞机过来。就在我和闺蜜焦急等这笔救命钱时，季怀安怒气冲冲地打来了电话，一开口就是质问，刘瑶，你这个言而无信的小人，你不是说只要给你钱你就放过月月吗？那为什么现在网上全是月月的丑闻？刘瑶，我告诉你，你要的我1分都不会给你，而且我还要跟你离，让你净身出户。月月说你和林夏都谎称自己得了脑癌，既然这样，你们就赶紧去嘎吧。突，闺蜜再也扛不住这样的刺激，一口血喷了出来，然后彻底晕了过去，连在她身上的仪器瞬间发出刺耳的警报声。我摸索着墙上的呼叫器，想叫医生过来，可不管怎么摸都摸不到，直到我狠狠摔在地上，头破血流，还是没找到。我没告诉闺蜜，其实我的眼睛早就看不见了，癌细胞扩散的速度比我想象的还快。听着仪器的鸣叫声越来越尖，我崩溃的大喊大哭起来，希望有路过的人能听到我的呼救，可老天似乎没听到我的祈求，不管我怎么哭喊，都没人进来。就在闺蜜的呼吸声越来越弱的时候，我终于摸到了闺蜜的手，紧紧握住，哽咽着道，瑶瑶，这样走了也好，实在太痛了，别怕，我很快就来找你了，下辈子我们还要做好姐妹。就在我彻底绝望之际，我突然听到了一道熟悉的电子音，宿主，宿主，你们这是怎么了？你们怎么把自己弄成这样了啊？之后闺蜜被系统救了回来，等系统弄明白这段时间发生的事，一个劲儿的跟我们道歉，对不起宿主，我真没想到会发生这些事。我跟主系统提交申请后，不知道出了什么问题就突然掉线了，作为补偿，等你们回到现实世界，我给你们每人奖励2亿，怎么样？2亿。我和闺蜜对视一眼，其实就算多受点苦，只要能拿到这2个小目标好像也值了。系统见我们没反对，松了口气，连忙跟我们说，宿主，你们收拾下东西就能回家了。我们都愣住了，真的能回家了？对，现在就能。虽然你们没完成任务，但之前攒的积分已经够了，所以能顺利回归现实世界。只要这2具躯体生死，你们就能回去了。我和闺蜜对视一眼，唇角上扬，现在就走，谁还愿意留在这儿跟那2个渣纠缠啊？最后我和闺蜜决定用跳海的方式回归，毕竟我和她都喜欢蔚蓝的大海，也早就想去看看了，只是一直为了那2人付出，忘了自己的生活。于是我和闺蜜手牵手来到了郊外的海边，站在悬崖上，心情是说不出的舒畅。怎料这时却见到不远处的季怀安和裴妍，他们正陪着白月光散步。我和闺蜜顿时明白他们为什么来这，毕竟这里是有名的情人坡，相传只要情侣一起来了这，就能长长久久。而可能是老天有眼，虽然我们没动手，但已经有人把蒋月月的丑事爆了出去。他来这里也是有散心的成分，看到我们2个男人的脸瞬间黑了下来。你们怎么还敢出现在我们面前，把月月害成这样？你们以为我们会原谅你们吗？做梦！裴妍红着眼睛瞪着我，仿佛我是他不共戴天的仇人。林夏，你不是说自己得病了吗？怎么还在这里？季怀安也冲到闺蜜面前，恶狠狠道：对啊，刘瑶，你这个小可爱，你怎么还不嘎？凭什么害月月？闺蜜再也忍不住掉了一滴眼泪。好，去嘎，我现在就去嘎。我最后看了裴妍一眼，也冷冷说：裴妍，如你所愿，我们现在就走。我们走了，就再也没人拦着你们在一起了。祝你们3个渣渣所死，别再来祸害别人。说完，我们转身就走，朝着悬崖边走去。身后传来蒋月月娇滴滴的声音：妍哥哥，怀安哥哥，你们还是去看看2位姐姐吧。虽然他们可能是在演戏，但要是被别人看到，说我们冷血就不好了。我和闺蜜站在崖边，身后的蒋月月还在冷嘲热讽，说我们只是装样子。季怀安和裴妍也完全不信，站在蒋月月身边，冷冷地看着我们，还一个劲儿地指责我们，让我们别再演了。不过我们很快就会让他们相信，我们说的都是真的。闺蜜看着我轻轻笑了笑，夏夏，我们回家吧。我也淡淡一笑，好，我们一起回家。我和闺蜜一前一后，纵身跃下悬崖，落进海里。南城海边的秋风吹得我脸颊
生疼，但一想到现实世界的2个小目标，我就一点儿也不觉得痛了。在沉进海底之前，我在心里问系统，刚才我录下来的那些东西发出去了吗？系统回了2个字，发出去了。听到这个答案，我安心的闭上了眼睛。蒋月月、裴妍、季怀安，你们的好日子到头了，我和闺蜜成功回到了现实世界。系统果然说到做到，给了我们每人2亿，我和闺蜜过上了以前连做梦都不敢想的好日子。我们住进了大别野，开上了跑车，家里的泳池里几乎天天都在开派对。可时间一长，我们渐渐觉得这种日子虽然舒服，但总少了点什么。我和闺蜜从来都不是安于现状、愿意摆烂的人。我们从小在孤儿院一起长大，毕业后为了能在这座城市拥有一个真正属于自己的家，买一套属于我们的房子，我们付出的努力是别人没法想象的。这也是当初系统选择绑定我们，让我们去拯救季怀安和裴妍的原因。他说只有我们这种能扛事儿的人才能拯救得了那样偏执阴暗的男配角。可惜我们最后还是失败了，也许像他们那样的渣从来都不值得被拯救。我和闺蜜一起开了公司，还幸运地搭上了网络发展的快车，把最初的2个目标做大做强。一晃7年过去，我发现时间是个好东西。现在我已经很少会想起那个小世界里发生的事了。我成了一名成功的企业家，盖了很多希望小学，建了无数所福利院，还找到了一个和我合得来的爱人，和他组建了幸福的家庭。现在我们的女儿已经3岁了，闺蜜和我一样，在赚钱的同时也忙着回馈社会，偶尔也会换个男伴。她没有我这么洒脱，一直没安定下来。她是真的被伤怕了。女儿过生日的前几天，闺蜜来家里找我，我们刚聊了没几句，突然脑海里传来了熟悉的电子音：不好了，不好了，宿主，你们之前的攻略对象疯了，他们绑了小世界的女主，差点让整个小世界崩了。现在他们要到这个世界来找你们了。话音刚落，我和闺蜜就看到裴妍和季怀安出现在了别墅的客厅中央。看到我们，2个男人的眼睛瞬间红了。裴妍冲到我面前，将我紧紧抱进怀里，她的眼睛里满是让人害怕的疯狂。夏夏，你好狠的心啊！你知道这些年我想你想的有多苦吗？你怎么能狠心丢下我？另一边，季怀安也眼眶通红。瑶瑶，我弟好姐姐，差点就嘎了，这次我再也不会放开你了，我要把你关起来，让你永远都跑不了。裴妍也咬住我脖梗，阴森道：对，我也要给你打一个黄金笼子，让你这辈子都离不开我。我和闺蜜对视一眼，心里都在想，这2个家伙是真的疯了。眼看他们说的话越来越离谱，我忍不住笑出了声。呵，把我们关起来。裴妍抬起头，脸色阴沉沉的。对，听到这话我笑得更大声了。裴妍奇怪地看着我，你不信？我冷冷看着他，我当然不信。裴妍，这里是我们的世界，不是你那个小世界，你在我们的世界里还敢说这种大话，简直是白日做梦。闻言，对方死死捏住我的手腕，好像下一秒就要把我的手折断。这是他以前对仇人用的招数，没想到现在用在了我身上。那我现在就让你相信。我轻蔑看着他，你做梦。裴妍刚想动手，下一秒他和季怀安就被突然冲出来的保镖死死按在了地上，直到我们把他们扭送到局子，那2人都还没反应过来。他们怎么也没想到我们会这么绝情，更没想到我们现在有能力雇这么多保镖。可现在他们终于知道了，我和瑶瑶现在已经强到让他们仰望，再也不是以前那个围着他们转的小女人了。系统跟我们解释说，裴妍和季怀安在我们死后就彻底疯了，他们和蒋月月因为我死前录下的那些内容变得身败名裂。没过多久，又有人爆出了蒋月月当年离开他们的真相，根本不是家里生意失败，被逼无奈去国外躲避，而是他当时插手别人的婚姻，因为怕原配娘家的势力，才不得不出国避风头。他们心中的白月光彻底碎了，终于后知后觉意识到了我和瑶瑶的好。可那时候我们已经嘎了，用那么惨烈的方式嘎在了他们面前。他们本来就是性格偏执的人，发现我们真的永远离开了，就想让蒋月月给我们陪葬。可蒋月月是小世界的女主，她一旦嘎了，整个小世界就会崩。眼看他们疯得越来越厉害，系统没办法，只能现身和他们做了交易，同意让他们来现实世界找我们。如果7天后我们愿意跟他们回小世界，那就算皆大欢喜；如果不愿意，他们就会被送回遇到我们之前的时间点，重新开始。我和闺蜜听完后异口同声地说了句：简直是疯了。我老公和女儿害怕地握住我的手，老婆，妈妈，你不会跟他回去吧？当然不会，我怎么可能跟他们回去？放着这么好的日子不过，回去给他们当牛做马，简直是天方夜谭。可裴妍和季怀安却总爱做梦，他们完全没察觉到我和闺蜜对他们的厌恶，从里面出来后就一个劲儿的在我们面前刷存在感。可惜他们现在一无所有，连进我们别墅小区的资格都没有，只能蹲在门口的路边。每次我和闺蜜开车出去，他们就用一双所谓含情脉脉的眼睛盯着我们，但保安很快就发现了这2个鬼鬼祟祟的人。那天我和闺蜜开车经过小区门口，刚
刚好看到保安在赶他们走，看到我们的车出来，他们还露出了委屈的表情。可我和瑶瑶心里一点波澜都没有。委屈吗？他们这点委屈，跟我们当初受的苦比起来根本不算什么。辜负别人真心的人，就该受这份罪。倒计时的最后一天，裴岩还是找到我了。不知道他用了什么办法，竟然绕开了重重保镖，闯进了别墅。当时我正在院子里喂我之前就回来的流浪狗，看到裴岩，我一点都不意外。男人却激动地掉了眼泪。夏夏，你还在怪我对不对？我摸了摸身边的小黑狗，没有。裴岩惊喜道，我就知道你不会怪我的。夏夏，你还记得吗？有一年我忧郁症犯了，想伤害自己，你抢过我手里的匕首，你说看到我疼，比你自己疼还难受10000倍，让我别拿自己的身体撒气。我当时难受的快嘎了，可听到你的话，我的病竟然奇迹般的好了。那时候我就想，这么傻的姑娘，我一定要一辈子对她好，永远珍惜她。我突然笑出了声。是啊，我那时候可真傻啊，竟然相信了你这种人的鬼话。刚才那一点点虚假的温馨，瞬间没了踪影。裴岩惶恐地看着我，夏夏，你还是在怪我？我冷笑着说，我不该怪你吗？当年把站在天台上的你救下来，是我这辈子做过最错的事。因为我后来发现，你连我养的这条修狗都不如。我刚发现大黑的时候，他的处境和当初的你很像，他被人打得快嘎了，是我带他去治伤看病。可后来我发现，大黑和你根本不一样。我治好他后，他会把我当成主人，看到我就摇尾巴，还会保护我。而你这条毒蛇，只会反过来咬我一口。裴岩脸色惨白，用祈求的眼神看着我，求求你别说了。可我偏要说。我盯着他绝望的脸一字一顿，你根本不配让我跟你回去，像你这样的烂人，只配在没有我的世界里被所有人踩在脚下。裴岩终于忍不住嚎啕大哭起来，可刚哭了没2声，就被护着我的大黑赶跑了。裴岩走后，我走进客厅，看到闺蜜正拿着酒杯，脸上满是讽刺的笑。季怀安刚才也来找我了，你猜他说什么？他竟然让我跟他回小世界，还说要用余生跟我赎罪。呸！谁稀罕他的赎罪？我在这儿做个快乐的单身富婆不好吗？真是异想天开。看着闺蜜脸上轻松的笑容，知道她也彻底放下了。季怀安再也不会是她的噩梦。那2人最后还是被系统强制送走了。走之前，他们跪在别墅的院子里，一个劲儿的求我和闺蜜出去见他们最后一面。可我们只是在楼上陪着我女儿唱生日歌，连看都没多看他们一眼，就像他们当年对我们那样冷酷绝情到了极点。他们会被送回没我们的那个时间点，接受本该属于他们的命运，而我和闺蜜会在这个美好的现实世界里继续过着无忧无虑的好日子。在周围熙熙攘攘的喧闹声中，裴岩猛地惊醒，发现自己正站在天台上，身后围满了带着恶意的同学，他们对着他指指点点，骂他是偷别人研究成果的小偷，还说他别在这儿装模作样，想嘎就赶紧跳，别在这儿耽误时间。裴岩突然想起，系统真的把他送回了人生中最黑暗的那段日子。他绝望地看向天台门口，后知后觉地意识到，这一次再也不会有一个傻姑娘拿着证据出现拯救他了。从今往后，他将会活在这个没有他的世界里，背着满身的骂名，永难赎罪。